欢迎搭乘今晚哪里有问题班机，今晚将由我在这里为你服务。那他为你服务，我要负责做什么呢？其实我们要负责告诉你，在搭飞机的旅程当中，有哪些事情该做，哪些不该做，要怎么样避免做哪些事情，让你的旅程不愉快。好，介绍今天的专家。资深媒体人 Juby 也曾在旅行社上过班，今天他要告诉你有关旅行社的秘辛。彩妆大师 Kevin 常常有行李凭空消失的经验，到底出了什么差错呢？待会一起研究吧。旅游作家温世凯出国经验不下万次，还有哪些心得，请他分享喽。航空培训专家刘平以前是资深空姐，遇过百种空中趣事，可千万不要错过喽。有些登机注意事项你不可不知，同样身为前空姐的陈子璇今天来提醒你喽。大陆配偶露露常常往返台湾大陆，那内地空姐跟台湾空姐有什么不同呢？其实我们会做这一集，应该是 Kevin 老师给我们的灵感呐。因为听说你搭某一家航空公司的班机，常常非常的不愉快，为什么？我总共加起来的话，在1年里面大概12次的搭机的经验，有6次，行李没有办法跟着我一起到达目的地。那真的很火哎！你是不是行李它长得太怪了，还是怎么样？不，其实就是一般的行李，甚至于我最近发生的一次是一个黑色的小的，其实是可以登机，因为我里面有发胶，所以我托运，对，然后等了2个小时才找到我的行李，怎么会这样？而且是在香港机场转机的时候。OK， 你从哪里转哪里？我台北、香港到北京。OK， 跟我一起同样的旅程，就是台北、香港到北京的人，我已经看到跟我一样舱等的人，他们都上飞机，而且他们行李确定都有到。但就是我的行李没有办法准时的上这个转机，而且这不是第一次，而且它不是第一次，它1年内发生6次。我最夸张的，等了24个小时。有掉过吗？没有掉过，所以呢，航空公司给我的说法就是说，反正你到最后都找到行李了，那你还想怎么样？这样回答吞不下去。我觉得你应该去算命。这真的太离谱了。我算过，我跟属龙的人没有犯冲，但可能跟龙的图腾有。这个航空公司的非常明显的呼之欲出。就是说，如果你常飞的人，有时候确实行李会怎么样啦，转机的时候可能会 delay 啦，或者是掉了啦，要赔偿啦什么的。但是像他这个频率会不会太频繁？像刘平，你们自己常飞，以前是空服员，对，子璇也是嘛。那露露因为是爸妈家在大陆，所以你一定也常飞。是，你们有过掉行李，或者是我飞了这几年，那我就掉过一次，就是我飞阿拉斯加再到纽约去，就是我到阿拉斯加的时候拿不到我的行李，我的行李已经到纽约去了，然后等到我过2天后飞纽约的时候，行李已经被送回阿拉斯加了。我根本一路上根本没有东西可以用，行李还好就是有卡，就是买。OK， 可是航空公司有没有赔你？因为没有掉啊，他只是跟你会不到面。我知道，就是他那个行李跟人坐不同飞机，买不同机票了。很好笑，我有一次是7件行李挂在我的名字下面，然后呢6件出来了，就1件不见了。那就是你的。对。怪不怪？而且是那个龙的图腾的那种，都是同样。还有一次更好笑，6件行李，然后呢6件行李5件回来台北，有1件在长沙就没有上飞机，那件还是你的，还是我的，奇怪了。所以今天你们这些专家要撤掉，我要找那个潇湘居士来。所以那个行李里面打开里面贴一个什么平安符什么？对，这个我的行李很普通，这个就是 Kevin 老师常带的大行李。我觉得是不是这个行李太好了？对，我们的感觉这行李哦，就一般好像有些工作人员喜欢带，比如摄影组的啦，哦，这样子，对，做媒体的，但是它不便宜啊，是不是因为太好了？我觉得现在有这个行李的人非常多，所以不太可能，因为是不是要打开它要花比较多一点的时间，就是看看里面。不会，因为它其实有一个安全锁就是美国海关的安全锁。我刚刚看一下，它旁边有很多你以前的飞行记录的那个贴
贴的那个行李的标签。对，我在想说，对，那个基本上它是会干扰到它的那个。对，你把这个留下来，你把所有的那些东西，但是通常它是以长条的，就是在柜台的为主，它不会以贴在行李箱上面的这个小的。可是哦，我觉得地勤人员你太高估了他们，每个国家地勤人的智商没有这样哦。但是我跟飞机，但是我想香港机场不是荣获全世界营运最佳的机场吗？是机场荣获，不是那个人荣获，而且不是服务。所以这个人，我觉得是有人有问题，可能这个就是病因啦。对啊，真的，因为我每次一定要把它拆得干干净净。我也是，有一次很难拆耶。那就是你的行李箱有材质的问题，像我这种啊都不怕拆，而且我的行李从来不会掉。为什么？因为我每次不管回国或回来，我的行李箱就是塞得满满的，塞到爆，然后那个都超重，因为规定就是一个行李箱不能超过30公斤，他怕搬运的人员腰会受伤，所以我都卡到刚刚好，有的时候31点多、32点多，那人就勉强让我过了。所以我的行李箱那么重，没有人懒得要去拆它，或者是把它随便丢去哪里，因为真的搬不动。所以我的行李箱也不锁，因为塞得满满的，人家想说打开偷东西应该也拉不回去，所以人家懒得打开就蹦出来。谁要忍这个麻烦？大家都懒得碰我的行李箱啊！而且我在那个领行李的时候，我也不怕被别人偷走，因为他应该从那个上面搬下来，也要花一番功夫。所以你是这样以毒攻毒的，有这种避免行李掉的方法吗？用心理。对，但是我猜世凯跟刘平讲的是有点道理的，就是他有时候没那么仔细啊，因为他要在很短时间作业，会不会是这些小标签？也是会 confuse 一下。有一次我在澳门转机的时候啊，我就一下飞机就发现那个 boarding gate 改号码，我就问地勤员说：“哎，请问这个登机门到底在哪里？”他说：“你这个人看吧，他随时会变的。”我真的那个地勤人傻眼，我觉得他们人脑袋真的是有点问题，真的。所以我觉得不要挑战他们。对，但掉行李是件麻烦事。Kim 老师，你要不要先改这个事情，对不对？可是。Juby， 你有这个经验吗？有啊，你有掉吗？你知道在过去我曾经有一段时间是在旅行社带团，你知道有一次我就我记得我从日本然后到韩国，然后呢在日本买的开开心心的，因为大家都知道去日本哇那个小店进就是买了一个还是全世界那时候Sony 刚发行全世界超薄的随身听，很开心。结果呢到了韩国。就整个行李不见也就算，接下来你要带团员，对不对？观光你哪有那个时间去补你自己的东西啊，对不对？就丢了就让他丢，就让他找，一直到今天没有找到。多久了？已经20年了，姐姐，那个内裤也该破了吧？对不对？没办法了，我看。那你有没有赔偿啊？他没有，他就当这件事情我就因为我们就回来台湾了嘛，那可能是不是联络上有什么问题还是怎么样？就这件事情就不了了之了。我每次其实我现在大部分到内地去都是工作嘛，所以里面会装很多工作的东西。曾经有一次把我吓死，我里面装大概至少这样子30万台币的东西，但是等了6个小时才找到行李，吓死人！而且最麻烦是你没有办法马上工作。对，而且因为我们的时间通常掐得很紧，然后一到要不就隔天早上，要不然就当天就要工作，所以就很怕遇到。可是其实还有一种状况是东西被偷，对不对？这次是林志玲嘛，他说他的那个表不见了，行李是在嘛，对不对？还是行李在，行李在，但是表不见了。听说有一些东南亚国家会这样子，是不是？其实不但东南亚，台湾不就前几个礼拜就有发生了，就是说好像查出来说，在那个机场那边有一票人，他们专门在处理这些东西，对，最后被抓到了。真的吗？就打开我们的行李去偷我们？对，然后拿一些我们那个旋转盘出来的时候好慢哦。到底在做什么也不知道。不过一般来讲，我们的海关，我们这边还要再检查一次的时候，或者我们进泰国、去马来西亚，他海关再检查一次。没错。如果很慢，这时候没有，一般来讲，对，会不会就有问题？可是我没被偷过，我觉得我是不是我东西都很烂？锁的关系，行李箱跟锁。他们会看行李箱，对，我觉得箱是第一个目标，就是说他看你这个箱，觉得这个里面一定有很贵重的，是不是？你想他的时间那么有限，然后那么多的行李，对不对？他要选哪一个最大？所以我每次看到有人那种 LV 的那种很大一个在那边，我就心里想说，哇，那个，如果真的这个人家要动手，然后马上就他们不会偷
偷这种，对，他们不会偷这种东西，因为这个锁不好开，这个锁不好开，然后再来它没有办法被割破，很多那种布面的，有些人就是小时候出国嘛，就随便买一个那种布面的，对，反而我就有朋友，他的妈妈出国，也是买好多东西，然后呢，就是行李箱的边边被割开，很容易，但是他割的很小一个，他的洞大概只割这么小，就是他手可以伸进去捞的感觉，然后他根本没有发觉，根本没有发觉，然后回到家打开行李就什么东西不见了，他发现摸到欧巴桑的大内裤。所以我们在选这个行李箱的时候，有时候真的还是要挑一下，那个品质是很重要的。